耶利米书第二章第十一节，岂有一国换了他的神么？其实这不是神，但我的百姓将他们的荣耀换了那无益的神。因为事实上有很多的时候，那些根本是直接不是一间教会会正常会走的方向嘛。但是问题，你甚至那个亦不是一间教会能够承担到的灾难和那种恐怖程度嘛。你尝试用一间教会好像救这个世界，救身边的人，变得好像很无知嘛。但是问题，这个是不是神给我们的方向呢？是，亦是因为这样，我们在神的面前是不是看为最宝贵呢？是。而事实上亦是这样的过程当中，我理解为什么很多牧师呢走我们百分之一的方向一早就放弃。因为我亲身经历每一次这些方向呢，那个的挣扎那种事后件事不是按照我们所预期的结果发生，甚至神特登还要我们踩入一个大陷阱当中都不出奇。就好像我们讲双水一样，一踩入去，咦，好像一个4794日的折磨一样，是不是？直行之后所出现的事呢，简直是完全想象不到一间教会会经历这些级数的嘛，是不是？你见不见有很多人就是因为这样放弃咯。但是明明是神带领的，这个是不是神的好意啊？当然是神的好意啦，但是我想你知道，就算是神的好意啊，太早给我们知道的时候，直成那个好意已经毁了我们了。我们已经是贪生怕死啊，骄傲啊，希望呢揀一条自己的捷径啊，或者用第二啲嘅方法去达到同样的目标啊。但是你会看到啊，神带领我们的方向是不是最好啊？到今日我们亲自见证到神是一日都没有偏差带领我们的。但是每一日啊，在过去31年当中，我身为你们的领袖，我就知道在那个过程当中呢，尤其是跟着整体教会跑的弟兄姊妹，他其实真的用到他们的信心，尽心尽性尽意尽力地行的。你知不知道？但在我们一生当中，这种的进步，这种前无古人和完全意想不到的这个玫瑰人计划和天马座行动，岂不是就因为这样而被塑造出来？但是这个过程呢，神是要我呢在今时今日藉着这个灾灾跟大家分析返呢，原来神不嬲是会这样做事的。这个不是神的错误，而是他带领一个狭窄的人的时候一个这样的方法。譬如举个实际的例子，如果你其实教一个小孩的话呢，譬如一个刚刚三岁的小孩入学去学数学这样，你没可能在那时已经跟他讲定微积分去将来学的东西，你第一日就已经销毁他。明白吗？那个根本已经是20年后的事，你为什么第一天已经跟他说你将来读大学啊，微积分啊，你做个数学快过现在8倍啊？不是，那个小孩现在计算一加一已经很吃力，就来销毁那么滞，你还说还要快100倍，还要叻100倍，不可能，我觉得，是不是？你太早已经给了一个这么远的方向他，你还要花时间去解释给他听，还有你只是徒增混乱而已。那个小孩现在计算一加一，你不要吵住他，你不要阻住他继续去完成一加一之后去计算二加二。明白吗？你不要在这里讲这么多这些将来的方向，你讲现在的方向，怎样一去加一，怎样二去加二，怎样写出来。你明白我讲什么？就算一个身为一个教授都知道，不可能一早已经讲给你听将来的方向，只是现在你要完成这件事，这个就是最重要。但是问题，这个岂不是会使到你的小孩子会误会？他误会就是说他前面的天地就是一加一等于二，二加二等于四的这个世界，是吗？但问题事实上，如果对于一个真的可以说超频成长，很早已经将很多数学在很短时间当中，可能3年里面要学晒的小孩子的话，那个是一个非常之可以说浓缩的方向来的嘛，是吧？所以变成现在你会见到神又用了这个非常浓缩的方向在31年里面这样带领我们教会。但是同样每一个过程当中，他没有将最后最后最终极的答案讲给我们听。他亦冇一早话俾你听，我哋应该要做啲乜嘢，为咗要达到啲乜嘢，冇，佢就系话你做呢样嘢啫。而当佢叫你去做嘅时候，你梗系预期嗰样会有结果啦。即系譬如举个例，我翻到嚟一开始，神已经要我将我倾囊相授，将所有教俾我身边嘅人，喺5年里面教到佢能够做到叻过我。呢个真系 exactly 就系嗰句说话，你明唔明啊？就系嗰个命令啊！咁你估我会期待咩咧？我会期待5年后，起码有人咧系喺教导。属灵生命恩赐运作，或者是在对圣经的启示呢，5年后起码都有1.5个接近啦，明白吗？但是我见不见到呢？其实现在我知道31年后我都没见到。OK， 但是我自己却向着一个呢，可以说
完全意想不到的方向进步了。但是问题是神是当时是这样要我这样做嘛，但是他要我这样做的原因不是为了达到那个目的，他真正的目的其实原来在我身上，而不是在我要教出来的人身上。我的目的就不是了，我望着这些人，我看着他们成长，他有什么需要我帮他，他有经济需要我帮他，他需要全职我尽量帮他，导致他能够全心投入去侍奉，是不是？但是问题就是五年之后他们是不是真的可以叻过我呢？其实就没有的，其实是没有的，31年之后都没有的。但问题你会听到我早年的讲道当中是不断常常都这么讲的，原因就是这个就是我所讲的美丽的误会咯。原来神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呢，为了带领我们向一个更伟大的目标呢，其实他永远都是不断给很多短暂的目标我们的。但这个短暂的目标其实根本是不会达到的，这个短暂的目标根本是为了达成一个更大的长远的目标。即好像举个例，我短暂的目标希望五年训练到第一代的领袖，跟着再过五年会训练第二代的领袖呢，叻过我的，青出于蓝的。因为我花了我的时间60个钟头才预备一篇信息60分钟给你，那你用一个钟头听了我的信息，你就有59个钟头可以研究超越我咯。这个就是这样计的嘛，这条数是不是、我用60个钟头预备一篇信息60分钟给你听，那你就悭了你59个钟，那你应该可以很容易就超越我的了，在几年之后是不是？但条数不是这样计，因为根本神所给的方向呢，个目标就不是我训练的人，神给这个方向的目标是我自己的进步。但是他有没有一早讲给我听呢？那我可以告诉他没有。因为为什么？因为如果我只是注目在自己身上，任何人注目在自己身上的时候，我要进步而已，是不是？我进步得了 ,OK 了，今次懒一点，听日就唞下咯，因为神你要我进步而已，是不是？但问题神不是，神要我去训练我身边的人，锻炼他们。而於是乎冇得怠慢噶，因為佢哋學唔到，我就要去解釋噶啦嘛。佢唔明，我就要分享噶啦嘛。佢覺得一樣嘢深，我就要簡化噶啦嘛。邊有得休息啫？冇得休息嘅，而並且仲要係唔係以我自己進步去成為嗰個真正嘅注目點，係我點樣去可以遷就佢哋嘅理解佢哋嘅靈情而去喂養佢哋啊嘛，係咪？所以變咗呢一個就係我想同大家喺今次裏邊去分析，就係原來一個侍奉者。我自己的心路历程这几十年里面都是这样的，而每一次我都可以肯定是神给我带领的声音，而每一次呢他都是给一个结局要我完成。但是结局呢，当然他既然给一个结局要我完成，我当然会想着这个结局一定是个预言来的啦。即比如举个例，神要我储粮，免得这个的灾难当中，这个饥荒或者这个的千年虫来到的时候，很多人都在黑暗当中，在这个缺乏当中，没水没食物当中，是不是？我想你叫我这样处，即是个结局一定会出来。但结局根本就不是为了千年虫，个结局就是为我们打造，我们预备好将来讲2012的信息，是不是？结局就是打造到我们在这一方面开始研究 Tesla 很多这些资料，然后跟大家去分享，而成为可以说当今世上神所带领的玫瑰人计划当中的石安教会。明白吗？原来个结局不是人家的缺乏，个结局就是我们自己的进步。耶利米书第二章第十一节，岂有国换了他的神么？其实这不是神，但我的百姓将他们的荣耀换了那无益的神。应决定敬背弃天国使命，向标杆更快跑，意象确定，现我心是愤青，求成就美善事情，盼一生为我主恳切奉承，为我主背起全福音使命，让我忠心常警醒，作主的精兵，藉信心说出神光辉真理，能力过高全结是神圣威荣。